下班耶！你做嘛呀？刹不住车。老婆点菜，今天晚上吃点啥？今晚搞一个凉拌鸡架，再搞一个虾仁豆腐。虾仁豆腐是炒啊还是蒸？炒啊。虾仁豆腐。再搞一个蒜香杏鲍菇。蒜香杏鲍菇，哎，这个菜好久没做了啊。会写字吗？会。走，买菜去。OK，走吧。你看，姐，来点虾，我来10个。来不多，来几个？就来这些吧。够了吧？够了。好嘞。多少给会点。葱头买圆的，不买尖儿的，懂不懂？有杏鲍菇吗？有。这玩意好吃。清炒空心菜。对。对了。有鸡架吗？鸡架。对，那个是吧？来一个。6块4。还给买豆腐。还要买什么？应该够了。走，到家喽！哎呦，刚才差点绊倒了。看我媳妇这些快递，再码一下。你有衣服洗吗？你就唱上了。来做饭。我跟你们说，一定要多备点这种小碟子，备菜的时候老方便这玩意儿。豆腐。这次豆腐咱们切斜刀的。大虾，不愧就是贵，贵就是有贵的好处。老婆，来剥蒜，杏鲍菇做3根吧。这2头蒜都剥了啊。行，这玩意儿还不多，还我剥。就想让你剥。狗东西儿。谁是狗东西？你是狗东西儿。狗东西，我不给你剥了啊。快剥，都剥了啊。杏鲍菇去头去尾，冲洗，切的稍微厚一点，这个样子。然后就是一个非常麻烦的步骤，就把这一面啊给它改上花刀但是小心不能给它切断了，还就这个样子。谁给你发消息？是你的手机，你的小迷妹给你发消息。小迷妹，现在这么明目张胆给我发消息，他敢？以为你没在家呢。杏鲍菇也备好了，先来处理这个虾。过来拍耍子来。你就非给拍吧。拍快。拍。要不然你咋不浪费时间？我给把这个虾须剪下去，还有虾眼。这什么菜系那么多蒜？光是那个杏鲍菇就给用1头蒜。然后我们把虾头剪下来，一会儿这个虾头留着炒虾油，老香了。这个虾做个开背活动。你为什么不选择把这个蒜皮直接包到垃圾桶里面呢？我觉得我很难受。你怎么你别熊样的？开背，然后去皮儿。你怎么还有没有揍你？我看着那个导管还破。完事儿了。真棒啊！给它拆散开。又让我给拆呀？今天做饭是等于我们俩1人1半的。对，有你的功劳。拆散开在里面。在哪拆？就在那盆里面拆。在这儿拆的。咱们现在要给鸡抛个尸。我现在鸡是我的最爱。虾冷冻完之后真的非常好解剖。我给虾做解剖，他给鸡做解剖。嚯！好了哥，你看这样行吗？这样。行。我洗手行吗？太油了。你去外面洗行吗？我得有人洗洁精。太影响我做饭了。行，走吧。虾仁也弄好了，老婆的鸡架也弄好了，拍点蒜末，再剥个洋葱。他们都说这个洋葱是不能放到冰箱里的，是不是？好像是越往冰箱里面放，它就越容易坏掉。干嘛？煎糕。细一点的丝啊。就还这么点葱。前2天回老家，看见我妈种了好多葱，忘记拿2根了，给省着点用吧。葱姜蒜也准备好了，咱们就开始做饭了。开火，水开，咱们下入豆腐，给它先烫一下，来1勺盐入个底味儿。再次水开，咱们就把豆腐倒出来，豆腐和水也给一块倒出来，这样子它豆腐不容易连在一起。烫着我了呀！起锅烧油，油热把虾头放进来。
拍打虾头，敲出虾油，味儿都在这里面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葱姜高丽来一圈生抽、清水，煮个2-3分钟啊，就把虾头和葱姜都捞出来，再把豆腐放进来，半勺盐，1勺白糖，咕噜咕噜，虾仁儿，哎呀，高丽来，这大虾仁多棒啊！淋上一圈水淀粉，再撒上一把葱花，但是第一道菜虾仁豆腐就好了。哎呀，刷锅！接下来做我老婆点的蒜香杏鲍菇，不用开火，不用加油啊，先把杏鲍菇码进来，摊平了啊。然后呢，来上那么一层薄薄的油，再开火，煎的差不多了，就给它翻个面儿，让它两面金黄。准备好的蒜末高丽来，把蒜香和杏鲍菇的香炒到一起，调味就很简单了，生抽、蚝油，半碗的清水，盖上锅盖3分钟，1、2、3，走起。第二道菜蒜香杏鲍菇也好了，还有一个凉拌鸡架，调这个配料哈，辣椒粉啊，咱们给多来点儿，还有就是白芝麻多来点儿，再来点孜然粉，来给我们的干料淋上热油，一定要多烧点油，这辣椒粉特别吸油，生抽。1勺盐，1勺鸡精与大勺的白糖，倒入香油。这个倒醋啊，咱们陈醋就不行了，给用5度白醋，蚝油来一点儿，搅拌均匀，倒进来。闻着味儿来的。哎呀，这个比外面卖的感觉耶，掉了一块。外面不是那是洋葱，外面卖的那个味儿好闻。看着有食欲是吧？这不得拿油呛一下？不呛。哎呦，葱花蒜末搞上来。刚才我老婆说的确实有道理啊，这个蒜末要是用油呛一下，应该会更香。撕啦，有没有食欲吧？你们就说。来，开始吃饭喽！干饭了。看看这鸡架怎么样？看着很有食欲哦。牛不牛？你给我干啥？我想吃这个豆腐虾仁。我想吃。哎，你吃。还有那种虾油的味道。对，整个大虾，今天豪横，买的是20好几一斤的。这个应该不是很好吃。行吧，一般般。别太把它当回事了就。没事儿。尝这个，尝这个，这个我绝对非常有把握。好吃吧？比外面好吃多了，我真不爱吃。外面做的都差远了。但是你做的是专属我的味道。我这个啊，外面也没有比我做的好吃的。对，我跟你说，哎呦，哎，买菜的时候我在想，它卤出来之后配你做好不好吃？你怕它卤的那个味儿太重是吗？反正这玩意儿就这个料好吃。拌鞋底子都好吃，跟你说我这料，不信你试试，你尝尝，你抽根我鞋底子，你拌尝尝。你这个人，还让我给你拌一下。我给你拌一下。